吴梦洁在小组赛对阵菲律宾队的那场比赛，打出了属于他的进攻优势。在同菲律宾队的那场比赛当中，吴梦洁个人拿到了24分，也是全场的最高分。身高1.89米。您刚才看的比赛啊，是亚洲杯中国女排啊对伊朗女排小组赛的最后一场。这场比赛啊，昨天和今天在中国的互联网上，包括在国际互联网上都火了。原因呢是中国女排啊，在比赛的前半程第一局，包括第二局的前半程，戴着口罩跟伊朗女排进行比赛。为了体会我们中国女排在往场上做比赛的时候，打比赛的时候戴口罩的感觉，我今天专门找一个口罩戴上了。这口罩看见了吗？这有一个呼吸阀，N95的。比赛是这口罩是2年多前，日本疫情最严重的时候，我找朋友要的，但是一直其实也没戴，因为在日本疫情期间啊，戴口罩确实也比较多，但我一般就戴着那普通的布口罩。这种口罩戴着不太舒服，所以我也没戴。但是今天为了做节目啊，我专门把它找出来戴上。因为我看的比赛中间啊，那姑娘们戴的那个口罩好像就有这个呼吸阀，看起来像 N95的，当然我也不确定啊。但是这种口罩戴起来确实感觉有点憋气。这个新闻呢，为什么会在互联网上火？很重要的一点就是因为中国的网民愤怒了。为什么会愤怒了？你想想啊，排球运动多激烈呀！这个运动过程中间你戴着口罩，你想想，肯定对身体多少有些危害吧？这戴口罩啊，如果你一般走路或者骑自行车，或者包括你慢速运动，打个斯诺克啊，打个保龄球啊，不会有影响。但是你从事剧烈运动的时候，这个口罩对人的心肺功能的影响可就大了。这个中国的中央电视台还专门做过节目呢。佩戴口罩剧烈运动有多危险？20多岁的健康男子以每小时3公里的速度在跑步机上慢慢行走，然后将时速加到了6公里。研究人员对其心跳次数、血压、血氧饱和度进行了测量。日常生活中佩戴高性能口罩不会出现异常，但如果进行剧烈的运动，即便是健康的人群，也可能导致机体代偿失调，增加肺部和心脏的负担。如果运动导致口罩被汗水浸湿，危险就会更大。 마스크가 젖을 경우에는 미세하게 있는 구멍을 막기 때문에 10%에서 20% 정도까지 호흡능력이 더 떨어지는데요. 심폐 능력의 한 60에서 70%만 발휘된다고 보시면 되겠습니다. 一般人也都知道这常识啊，你想口罩是什么？口罩阻挡灰尘细菌的同时，它肯定会造成一些呼吸障碍。但运动员在进行剧烈运动的时候，他特别需要空气进来之后补充氧气，结果你这个氧气透气性变差了，肯定体内会产生代偿反应，对吧？所以啊，肯定对身体有影响。当然了，这些专业运动员平时也做过一些低氧训练，比如说就把他们拉到高原上进行训练的目的是什么？就是要模拟那个低氧环境啊。所以低氧环境下你能适应了，你的心肺功能会产生代偿反应之后，你遇到这个饱和氧的时候，你这个爆发力会更强。所以呢，戴口罩未见得会影响这些姑娘们的身体健康，但是呢，至少会影响她们的比赛状态。所以你看第一局，中国就输给伊朗了嘛，是吧？所以啊，中国网民就愤怒了嘛。这个新闻说起来有点意思啊，刚发出来之后，很多网上洗地的就开始替中国这些辩护，那些小粉红啊，就说这事儿啊，美国人也戴，你不要说中国人发明的，美国你看也戴。然后他就发了一个图片，说美国女排在打排球的时候也戴口罩，但他们其实不知道，美国女排人家戴口罩的时候是2021年的2月份，1年半之前了。那个时间点啊，美国啊当时啊疫情正严重，疫苗刚刚开始接种，全国的接种率也就是10%，而且那个时候的病菌呢，就是这个病毒啊，也不是现在的这个什么奥密克戎，还是那德尔塔。致死率也比较高，所以那个时候美国的这个运动委员会给大家的
风险提示、健康提示，也就建议青少年在比赛的时候要戴口罩。但是那只是一个临时性的指导，后来早就取消了。现在在美国比赛的时候，谁还戴口罩呢？包括美国女排。其实，在2021年当时戴口罩的时候啊，在美国的国内也有一些争议。后来到今年之内，任何比赛都没人戴口罩了。所以你看什么东西，你要看确定的时点。这些小粉红们可悲的就在于，他们洗衣的时候，他不知道啊，他们的主子什么时候会出卖他。他刚洗了几个小时，你看今天早上，中国女排就出来道歉了，中国排协出来道歉了，说这个确确实实没有考虑到运动员的身体健康，给大家道歉了。你看这些人被出卖了吧？要我说啊，中国的这些怎么说体育部门呢，有一个很重要的功能，它就是中国普通网民的负面情绪的垃圾桶。你看啊，中国哪个政府部门说实在的做错事儿的时候，他会出来道歉吗？教委会出来道歉吗？卫计委会出来道歉吗？环保部会出来道歉吗？不会吧？但哪个部门会出来道歉呢？就是这个体育部门，国家体委、体育总局，他们一做错他就出来道歉。网民还可以随便骂他，也不用承担法律风险。但你要骂监察委试试，你骂纪委你试试，我看给你个胆子你也不敢随便骂。你骂张高丽试试，不敢吧？对不对？所以我觉得中国体育部门呢，你别说存在的社会价值挺大的，它确确实实能够提供一个让普通网民呢发泄负面情绪的这么一个通道。咱们接下来啊，咱们看看这个体委的，不是体委的，中国排协的这个声明。哎呀，不行了，我得把这个口罩摘下来，这实在是太憋得慌了，而且脑子都不好使了，知道了吧？咱们接下来啊，就看看中国排协的这个道歉声明。这个道歉声明啊，我个人认为啊，假的，用一个错误掩盖好几个其他错误。为什么呢？道歉声明里讲了，说啊，参赛队员中间有发现被感染的，这句话可能是真的。他所说的参赛队员应该指的就是伊朗啊，因为中国女排这是第4场比赛了，前3场比赛她并没有戴口罩。那为什么第4场开始戴口罩呢？所以大概率是这个伊朗队有人感染了。我们也查了一下啊，没查到伊朗队的队员有感染被报道的新闻。这说明什么？这说明伊朗队即便被感染，人家不在乎，组委会也不在乎，组委会也没有要求戴口罩，对不对？所以对于现在的新冠疫情来说，大家都把它当作普通流感了。但是对于中国队来说，那不行，这如临大敌啊！这对面的人感染了，那我们可得防着。所以他就讲了，出于对队员的保护，他要求这些队员们进场的时候戴口罩，但是呢，没有提醒这些女排的队员上场的时候把口罩摘下来。这句话我觉得撒谎。为什么这么说啊？因为你去看比赛，第1局的时候啊，大家上场的时候全都戴着口罩。中国女排啊，那谁第一个摘的口罩呢？什么时间第一个摘的口罩呢？什么时间摘的呢？就是叫庄雨珊这个队员，他在第9分钟的时候，先把口罩给拽了下来，拽了下来之后，他还跟他的同伴交换了一下眼色，然后又戴上了。但是戴了估计也就1分钟就受不了了。这庄雨珊呢和那个叫吴梦洁这2个人就同时把口罩给摘了。大家想一想啊，如果是仅仅是队里没有提醒女排姑娘们上场的时候把口罩摘下来，你们自由，他们会有这表情吗？这个表情说明什么？说明他们摘口罩这个行为啊，在他们内心里还是有压力的。敢不敢摘呀？摘了不会出事儿吧？万一领导怪罪呢？脑子里想了一大串才会有这个表情嘛。假如说没有任何压力，他前几场他不戴口罩，他这一场他为什么要戴？假如说没有明确的规定，说你们愿意戴就戴，不愿意戴就拉倒，他摘口罩还需要再戴着，还需要那个表情吗？而且如果他摘完口罩没有压力，他不会跟其他队员讲大家都摘了吗？没有啊，他摘完之后其他那些队员还戴着呢。包括到第二局那个他当时那个辟谣声明里头，道歉声明里说了啊，后来提醒女排队员们
把口罩摘了，到第二局的时候大家就不戴了，不对呀，第二局的还有人戴呢。大力扣球的假动作掩护，最后通过手腕掉了一个芯儿。所以这就是假的，真实的情况是，一定是他们要求队员不但进场戴口罩，而且上场也必须戴口罩，否则不会有这个结果。但是呢，他又不能讲，于是呢，就只好把这东西全都推给普通的前面的队员了。反正队员这个当替罪羊，你也没办法，是不是？这不就是中国的社会现实吗？但是人民群众的眼睛是雪亮的，所以啊，这个底下的老百姓啊，在他那个道歉声明下面就嘲笑他们，说你们什么经验不足？你们是第一次搞体育吗？是不是？我们是经验不足，没提醒你们发道歉声明的时候带脑子。还有人说了，下次干脆整个大白上去啊，是不是？光戴口罩算什么呀？所以啊，我个人就经常讲，不要低估老百姓的智商，看得出来。但从这些所谓这个排球队的领导的角度来讲，我也理解他们。为什么呢？因为啊，伊朗队真有人感染了，对他们来说确实威胁很大。怎么个大法呢？就是说，如果他们的中国女排的队员也被感染的话，那可不仅仅是影响接下来的比赛啊。接下来的比赛不重要，那回国之后那可麻烦了。为什么呢？如果你要是在国外比赛期间，你要是感染了新冠疫情，大家可以看一下国内现在面对那些阳性患者，那如临大敌的场景，那不知道给你隔离多长时间呢？整个就给你整医院去了。那你想想，多可怕啊，是不是？更何况，现在全国各地，一旦你所属的单位有人感染新冠，你作为这个领导还需要承担政治责任。所以这些领导他心里非常清楚，一旦这些队员要是被感染新冠了，他们回去要付出巨大的代价，所以他要求这些女排队员上场比赛的时候必须戴口罩，这就是真实的逻辑。话说中国的这个网民呢，为什么对这个新闻特别愤怒呢？我觉得也有这么一个背景。现在全世界都正常了，大家看看，欧美没人管了，大家都不戴口罩了。包括你看看那个亚洲杯的比赛，亚洲的人也不管了，在场上零星的极其个别的人还在戴口罩，其他人不都正常了吗？但是我们国内呢，现在这疫情怎么搞呢？风控、隔离、健康码、戴口罩。然后到哪还得刷各种各样的这个自己的个人信息，变本加厉。大家心里你说有没有怨言？我觉得肯定是怨声载道，但是这个道又不能体现在舆论上，体现在哪儿呢？体现在自己心里憋着。于是呢，他们需要找一个途径来发泄。什么途径？就必须找一个政府部门带有官方色彩的。这个行动过程中明显有错误，可以让他们释放情绪的这么一个新闻，才能把自己这种不满的情绪表达出来。而女排戴口罩上场比赛这件事情，正好提供了这么一个机会。你不能说戴口罩上场比赛正确吧，对不对？正好我可以发表这个看法。这个看法的目的，其实借机就把我们普通人现在不愿意戴口罩了，不愿意再搞这种风控了，不愿意每天搞核酸检测了，这种情绪表达出来了。这就是这个新闻能够在网上发酵，网民普遍来谴责他们的背景。另外，咱们再想说一说啊，就中国的这个政府部门出来做辟谣的时候，或者道歉的时候，搞公关的时候，你发现吗？它有个共同特点，它总是低估老百姓的智商。他以为老百姓看不出来，其实看得出来，他撒谎他看得出来。但是很多人就问了，为什么普通老百姓能够看得出来的撒谎，他们不在乎呢？他们难道不知道他们写的这个道歉文章很可笑吗？那个中国排协写的那个声明下面，我看了一下，
这个评论已经快上万了啊，这个转发也好几千了，没有人替他们说话的，没有人相信他们这个解释的，就没有。但是为什么他要发这个声明？为什么要发一个根本没人信的声明？其实也很简单，就是啊，他们只能说老百姓不相信的话。为什么？因为他如果承认自己是受到上级部门的压迫或者是压力，他做出了这样的一个政治性的选择，等于就把领导卖了。在得罪领导和得罪普通老百姓之间，他们总是毫不犹豫地选择得罪普通老百姓，因为得罪普通老百姓，老百姓充其量会认为他们智商低，充其量老百姓会笑话他们，但是得罪领导的下场呢，可能自己的乌纱帽不保，对不对？就是这么一个逻辑吗？我们经常说一句话啊，权力的来源于谁，你就替谁负责。别看中国这些体育部门啊，这些当官的，他们权力的来源也不来源于运动员，也不来源于我们普通的百姓，来源于他们那些上级领导。所以他们平时在工作中间的一举一动是替领导负责，而不是替普通百姓负责，更不是为我们的运动员负责。在他们的排序中，运动员的健康算什么呀？普通老百姓的观感算什么呀？领导对他的评价才是最重要的。所以无论运动员的成绩也罢，或者是运动员的公众形象也罢，对他们来说都不重要。大家都知道，最近2年我们中国的这些外交人员出国，包括运动员出国，一出机场的时候全身大白。我们去土耳其，路过土耳其转机的时候，一看前面7、8个大白，肯定是中国人，对不对？外国人看起来多可笑，但你觉得那些身穿大白的人心里怎么想的？肯定也觉得特别可笑，对不对？但是谁敢把这取消了呢？没人敢。包括东京奥运会的时候，中国的队员从机场出来的时候，全都是一身大白，有记者去采访他们，他们都躲老远。为什么？那就是因为其实他们不对国际形象负责。你外国人看他们，你爱怎么看怎么看。你觉得他们难看，你觉得难看就难看了，你觉得他们可笑就可笑了。你们觉得这女排戴口罩上场比赛，你觉得可笑就可笑了，无所谓啊。但关键是领导不能得罪，领导的意志必须贯彻下去，这就是中国体制的逻辑呀。权力来自于上面，而不是来自于下面。所以啊，这看似一场普通的比赛，背后呢，其实我个人觉得还挺深的逻辑，可以讲一讲的，好吧？咱们今天就先讲到这里啊。咱们也希望女排下一个阶段的比赛呢，越战越勇，拿下亚洲杯。将来呢，我们为他们庆祝，也希望我们的领导回去的时候啊，不要被领导 K 鼻子。祝愿他们都平平安安。